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再见小南门。话说过了这么久的时间，究竟回到车坛的准人能否重返王座？答案是不能。在科技日新月异的影响下，曾经独走的阿斯拉已成为老古董，而叱咤一时的帝王更如同过气的历史人物。伴随蓝白色的车身喷出跑道，第14届 CF 大奖赛的获胜者也诞生了。重机结合辅助轮的设定，高人一等的外观美学，跨世代的技术让古德利安成为新的世界冠军。眼看一台好车定输赢，各大团队开始投入新的造车计划。然而健身车队却在这个节骨眼遇到瓶颈。虽然负责开发的克雷亚堪称业界翘楚，可是资金短缺外加完美主义的坚持，导致阿斯拉迟迟无法大改款，所以准人的二病又发作了，甚至将魔爪升级安利所驾驶的花环。果然好爽快，不同阿斯拉老爱唱反调，花环根本宛如什么都肯做的迷弟。而在这样的氛围下，准人终于提出换车的要求，并非责怪原有的 IG， 只是认为阿斯拉的时代已经过去。可能是同为赛车手，修哥完全理解准人的想法，加上现在身为车队老板，他必须避免准人跳槽的可能性，于是阿斯拉便被打入冷宫。与此同时，魁车队上演了人事风暴，经由董事会的决定，今日子居然遭到降职，原因无他，世界级的车厂在赛道上屡屡吃瘪，高层哪能忍受自己成为年度笑话？为了让集团夺回荣耀，今日子的父亲找来一名帮手，他叫做明云金智郎，表面上看似只懂嘴炮，殊不知他所带来的武器却吓坏众人。刹那间，暗紫色的车身呼啸而过，并且直逼正在试车的星条与加贺。阿尔扎特 NP1 四轴八轮，抓地力极其强大，新时代的流体金属能够降低变形所带来的乱流，另外搭配生化电脑的帮助，这台谜样的赛车迅速海放前辈。当然高度的科技含量是一回事，但能够精准跑出最佳路线，阿尔扎特的驾驶者究竟是哪号人物？伴随舱门开启，如同刚从天命二下线的玩家出现在众人面前，菲尔·弗利兹仅仅19岁，很难想象这般年纪拥有如此成熟的驾驭能力，而他的到来也砸掉星条的饭碗。心理不成熟，冠军又不纯，就算女王竭力护航，职权更高的明云仍将车队元老踢出门外。不过星条没有气馁，在美琪的陪同下，他打算出国深造。而随着星条离开赛场，第15届 CF 大奖赛正式展开。理所当然，更换车辆的准人受到大批镁光灯的包围，而他也不负众望刷新最快圈速，但这些都无法相比阿尔扎特惊人的表现。1分33秒744，只用一圈，阿尔扎特以近3秒的差距海放准人。不仅如此，进入正赛的阿尔扎特宛如流星一般，众人根本无法抓住他的车尾灯。至于冠军大热门封建准人呢？是的，他已经被炸出场外了，原因出于被套圈的新人恶意阻挡。那家伙叫做雷恩·安哈特，记住这个名字，因为你正在目睹一代退场王的崛起。而伴随挥舞的旗帜，独走的阿尔扎特率先冲过终点线。当然各大媒体都非常好奇座舱内的超级新人，但不同奈特或兰德尔那般嚣张的嘴脸，菲尔显得相当低调，反倒是身旁的明云掌握所有的发言权。很快的，回车队再度成为媒体宠儿，看见自家招牌如此风光，今日子的父亲打算趁机嫁女儿。毕竟像明云这种上门的贤婿要去哪里找？就算今日子打死不从，嫁妆已经准备完成。另一方面，阿尔扎特的出现让准人陷入噩梦，历经连续2战败北后，失败的阴霾完全笼罩了健身车队。当家技师克雷亚频频缺席，维修人员又不断出包，什么都不会，干脆叫你阿妈来修车算了。准人展现前所未有的火山大爆发，甚至连明日香都被他赶出场外。就这样，阿尔扎特迎来3连胜。理所当然，无人匹敌的成果让明云相当满意，但他并没有就此满足，于是立刻聊起身旁的今日子。或许有人会好奇这家伙是否想借着白富美登上顶端，不过面对今日子的质问，明云从容表示完全是误会，我只是单纯想把你而已。到底是绅士还是野狗，没有人知道，我只晓得安里正在替前辈除害，所以马上将碍事的退场王送出场外。可惜准人还是一筹莫展。诡异的是，本来看似毫无悬念的阿尔扎特发生了状况，眼看赛事进入末段，暗紫色的车身居然回到休息站，并且果断退出比赛，各种神秘的举动也让今日子起了疑心。相隔不久，兰德尔找上明日香，如果你以为少爷是来绿准人，那就太不专业了。
虽然表面献殷勤，实际上根本是糗明日香不懂准人的问题。关爱也好，温柔也罢，对于迷失方向的准人来说，你的包容不过是纵容。果然明日香一点就懂，面对快把死人脸当招牌的臭小子，女人炸裂了。说巧不巧，先前离开的星条加入了北美房车赛，而比赛地点刚好就在附近，或许是要缓和气氛，准人带着明日香来到现场。然而老朋友的蜕变却超乎他们想象，比起以往缩肛当热血，现在的星条不仅思绪冷静，强硬的跑法更是让人惊艳。究竟为何有所改变？原来这得归功美琪的教诲。想当初星条被踢出家门后，也曾埋怨自己欠缺力气，但没好车就不会开车吗？美琪的一句话重重打醒了星条，也让他回想起赛车不只是车辆上的竞争，更是选手之间的较劲。所以星条才选择加入科技水平相近的北美房车赛，目的就是要锻炼自己，并且亲手捧回失去的荣耀。相较基友的长进，准人相当惭愧，高傲幼稚，还把旁人当出气筒。准人深深向明日香做出道歉，然而女子也同样感到愧疚，因为她发现自己到头来不过是个旁观者，而非伴侣的帮助者。随着彼此吐露心声，加上悲情的兰德尔默默付出，准人与明日香总算迈出新的一步。果不其然，第五站西班牙正赛，找回动力的准人来势汹汹，可惜前方有颗大地雷，最终准人与加贺一同手牵手退出比赛。但这些都不要紧，为了庆贺准人与明日香重修旧好，身为大哥的加贺立刻献上坑来的能量饮料。诡异的是，谜样的营养剂并没有使准人身心火热，反倒让他失去判别速度的能力。与此同时，加贺也发生了车祸，而原因同样出自那瓶营养剂。经过一番调查，他们发现这是一种关乎神经系统的药物，作用有两种，首先是加快神经的反射速度，另外则是影响识别速度的中枢系统，就算数百公里的时速也不会有任何感觉。至于这项药物从何而来，没错，来源正是出于魁车队的明云。听到这里，女王差点高血压。不过相较高级赛事怎么不做药检，还有一起疑云尚未解开。因为就算对于速度失去恐惧，缺少驾驶技术仍无法拿下胜利。于是明日香做出大胆的猜测，还记得阿尔扎特的生化电脑吗？是的，从加速时机、过弯角度、场地评估到决定策略，生化电脑能将这些讯息转换为电脉冲波传入人体，并借此控制选手的行动。换言之，利用药物提升人体极限，再以电脑做出完美操控，这就是阿尔扎特能战无不胜的原因。原来我被人家耍了半个赛季，准人非常生气。不过女王却打出人情牌，希望能私下解决。然而这绝非只是企业形象的问题，如果继续施打药剂，菲尔的性命恐怕将去。可是像你这种人怎能体会弱者的感受？面对前来质问的准人，菲尔不以为意，哪怕代价是断送生命，他也想抓住荣耀的光辉。另一方面，今日子展开了调查，可惜明云将防备做到滴水不漏，甚至语带恐吓，别做傻事。或许明云的手段令人不齿，但某部分来说，阿尔扎特的确反映人类与科技的关系。曾几何时，人们反倒遭受进步的奴役。对于这点，准人显得有些无奈。然而面对难解的习题，一张照片却道出答案。所以请把阿斯拉还给我吧。放你个屁，你以为赛车还有七天鉴赏期哦？阿修马上拒绝准人的要求。好在身为大嫂的克雷亚很贴心，看见男孩明了目标所在，蓝白色的车身再度出现于众人眼前，那是新阿斯拉 AKF Zero。 怎么又是你这小子？一想到长时间的放置 play， 阿斯拉显然相当不悦，加上受到克雷亚的影响，这家伙嘴炮的程度可说是更上一层楼。不过老规矩，超音速骑士再度百般刁难，果然姜还是老的辣。就算阿斯拉搭载全新的流体金属，还是无法跨越雷池一步。而就在此时，准人打算使出双重过弯加速，但阿修却踩死内线。面对空间不足的窘境，压上路原石的阿斯拉居然凌空飞起，眼看即将翻覆，但就在下一秒，史上最胡乱的招式诞生了。利用路原石的高低差起步，加上风扇及空力套件的变化，并以暂时腾空的姿态进行超车。没错，这就是所谓的悬高打转啊。糟糕，盐酸好像出错了，阿斯拉有点心虚的表示。不过这也是他的惊人之处，携带重新出发的姿态回到赛场的阿斯拉成为第六站最大的焦点。至于各大选手的感想，总归一句话，看到这台车就烦啊。果不其然，进入正赛的准人开始大杀四方，顺利晋升第三名后，
后，蓝白色的车身准备挑战宇宙魁，眼看准人如同挣脱束缚的野兽，加贺打算以推进器摆脱对方，殊不知阿斯拉暗藏一招，刹那间随着推进计时器进入尾端，阿斯拉的炮管居然开花了，运用启动推进器所储存的压力进行二段喷发，这正是克雷亚的得意之作。而在准人吞噬加贺后，便将矛头直指守卫的菲尔，曾经被誉为江郎才尽的前世界冠军究竟能否重返王座呢？答案是没有问题，因为前方刚好有颗被套圈的大地雷，下一秒准人挟带双重过弯加速的姿态杀入内线，强硬的举止也吓得菜鸟靠往外边，殊不知更换路线反倒炸裂后方的阿尔扎特，而伴随弯道上一片混乱，准人首次于实战中投入悬高打转，挥舞的旗帜沸腾的呐喊，帝王即将重返王座。而就在此刻，面对人类与科技之间的习题，准人清楚看见父亲留下的解答，原来一加一真的可以大于二。往后准人如同秋风扫落叶，惊人的五连胜也让他站稳积分榜的首位，转眼间赛季只剩最后两场赛事，若能拿下其中一战，准人便能迎来生涯第三座世界冠军。不过在此之前，一抹熟悉的身影回到了赛场上，不仅投身 Union 车队，而且还携带骚包的墨镜，他叫做星条指挥。看我不打爆兰德人的臭小子，得知黑历史成为车队传统的阿秀非常生气。不管如何，看见孩子终于回乡，今日子不禁掉下眼泪。与此同时，明云找上了准人，并透露已故的哥哥曾是丰建广之的同事，然而不同的理念使他们分道扬镳。相较广之强调共同作战的学习型 AI， 明云的哥哥反倒认为支配取向的完全型 AI 才是未来指标，利用科技消除人为错误，借此提升赛事质量，这个想法到底有什么错？为了证明兄长的理念，明云居然拐走准人，并准备彻底摧毁阿斯拉，但哪有这么容易？发现准人无故失踪后，兰德尔简直大抓狂，而后大批的白色部队淹没了整座城市，加上菲尔从中帮助，他们总算找到昏迷的准人。然而面对瘫软的身体，准人竟打算回到赛场，尽管早已战胜阿尔扎特，但我的比赛还没有结束，携带强大的意志力，第十一站日本赛正式展开。同一时间，今日子终于搜集到完整的犯罪证据，并准备将明云踢进大牢，不过对方却一脸从容，该说这男人有个性，还是酝酿什么诡计？不管如何，魁车队的赛季算是提前结束了。逮捕明云后，今日子命令加贺退出比赛，殊不知对方一句恕男从命，男人的魅力反倒驯服女王。另一方面，身体尚未复原的准人陷入苦战之中，眼看手臂无法施力，他竟将左手绑在方向盘上，当然阿修很担心，毕竟你又不是 Sky 哥哥，但看见准人心意已决，明日向只是告诉他最好给我活着回来。离开维修站后，菲尔、星条、准人开始争夺守卫，果然旅外回乡就是不一样。转眼间，星条在弯道上战胜了阿尔扎特，但我真的不想泼冷水，因为阿尔扎特从来没有将你放在眼里，他的目标只有阿斯拉。下一秒，阿尔扎特开始破坏蓝白色的车身，尽管加贺与兰德尔极力护航，对方仍如同饥饿的野兽，不断吞吃阿斯拉的各处。原来这就是明云口中的了结，你给我过来，我保证不打死你。看见明云极端的手法，阿修直接杀入魁车队的车棚，可惜阿尔扎特拥有不可逆的运作系统，一旦发出指令，就算是明云也无法做出阻挡。然而就在此刻，菲尔已经无法忍受，因为这并不是他来到赛场的目的，挟带不甘的泪水，菲尔居然从内破坏车身，有多久没有这样亲手驾驶了？伴随舱门脱去，解开束缚的菲尔感受到熟悉的喜悦，虽然只是一下下，碍于悬吊系统受损，过弯失控的车身近乎瓦解，但菲尔却相当满足，因为他不再只是阿尔扎特。就这样，由于比赛发生重大事故，本届的日本站也提前结束。随着丑闻相继曝光，魁车队确定退出明年的赛季。至于世界冠军奖落谁家，没错，在菲尔退赛后，准人确定提前封王，加上漂亮拿下最后一站，最终便以64分的积分夺得生涯第三座世界冠军。然而故事并没有结束，因为该来的总是无法逃避。两个打死不退的男人，两位勇敢坚强的女性，两台截然不同的赛车，一个众人共同的目标。下集带你看完史诗级的王权争霸战。那这期节目就先到这边喽。如果你对闪电霹雳车有任何自己的想法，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讨论哦。喜欢我的影片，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或者帮我按个分享。另外也别忘记加入我的 FB 粉丝团哦。我是再见小南门，我们下集再见。